两条汉云数员上将，怎奈体重我寡，难以取胜，怎奈天方我粗，哎，非战之罪矣。Thank you.
兄们，弟兄们，哎，都听见了吗？听见了，这四面都是楚国歌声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是啊，哦，我明白了，像是刘邦已得楚地，抓来的新兵都是咱们家乡人，所以唱的这歌也是咱们家乡调，你们说对不对呀？对呀，我一听这调啊，我还真想家了。哎，不成，我得赶紧回家。你回来，弟兄们，想咱们跟随戴王爷出兵打仗以来，那真是攻无不取，战无不胜，如今中了十面埋伏，被困垓下，咱们戴王爷天天的盼着援兵来救，没成想刘邦又得了楚地，把咱们的后援给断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依我看呐，咱们散了得了。你这是临阵脱逃，犯了戴王爷的军纪了，那可怎么办呢？别乱，咱们呢找个清静的地方，好好的合计合计。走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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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着。有这等事，
太爷宫听来。将是刘邦已得徒弟，攻大事。来，攻无不取，战无不胜，大小七十余战，未尝败北。今被夸父韩信用十面埋伏困苦于垓下，内无粮草，外无救兵，纵然闯出重围，有何面目去见江东父老？哎呀，非此大王，与公看来，今日就是你我分别。
被困垓下就是你，哎，也无用武之地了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向四边迎敌。好嘞。快臣，快快随姑杀之重围。大爷哭